名门天后不是豪门千金，大家好，我是天后。有小伙伴在问这个红色道法果他要不要攒，那问要不要攒道法果的基本上都是反虚期啊，然后并且也是科老啊。那需不需要攒红果呢，要看你自身的一个条件啊。那我们先从最基本的讲起啊。那普通道法果和红色道法果它们的区别其实就和普通修为丹以及红丹的差别是一样的，就它们每天都有上限，那是红色品质的呢是不占用时间的，所以有了剪刀呢也就相当于你每天的闭关上限就增加了，你的法则速度也就会更快。那想要攒红果的小伙伴呢，基本上就是两个想法其中之一啊。一个呢就是歪理啊，我把它攒到等级更高的时候再去用，它的收益就会变得更大。那另一个呢，就是因为我们反虚的时候它的法则上限是5000等级，那达到这个上限之后呢，我们就无法再去精进我们的法则等级，所以我们将会在反虚卡上一段时间，是不能够进行升级的。那这个时候你再吃红果就毫无意义。当然如果你有先见之明的话，你在你反虚期达到5000法则之前，你预先几个星期不吃红果，靠吃这个普通道法果来过渡到你5000级法则，那中间满级了之后等待合体的这个时间就会缩短，你节省下来的这些红果就可以在合体期达到更大的作用。所以这个感觉就是有点数学问题在里面了。你刚开法则系统不久前期的话，那肯定是要去吃红果的。那什么时候开始不吃呢？那这个就要看你这个离合体还有多久，然后你大概判断你在剩下的这些时间里面能不能靠吃普通大法果来达到这个5000等级。那么如果能的话你就可以不吃红果了。不知道这么讲大家有没有听懂啊。那打个比方啊，我现在的法则等级是4500，然后我离合体开放呢还有20天，那在这20天里面我哪怕是不吃红果我也可以正常的到达这个5000等级，那么我这20天就可以完全不吃红色道法果。好，那回过头来讲那个歪理啊，那个歪理的意思就是说，我开启这个法则系统之后呢，我有剪刀但是我就是不吃红果，我就是要把它卡到等级较高的时候再去使用它，现在就只用普通的道法果去过渡它。那为什么说它是歪理啊？那我们的法则是长期收益的一个东西啊，你越快的把它这个等级点得更高，那它给你带来的这个收益也就更大。你前期有这个剪刀的优势你不去使用它，那中间因为这个时间而落下的收益你就补不回来了，并且它也不单单只是指这个法则速度。那我们的很多古堡也是有关于这个法则系统的，你的法则等级越高呢，你的古堡被动层数也就叠得越高，那你的法则等级慢下来了，你就会被其他的科老进行这个法则压制，并且你们的古堡筑林上也会存在一定的差距。所以建议就是前期不要存红果，你后期你自己做一个规划，自己做一个打算，你觉得你离这个5000等级不远了，并且你离合体还有一段时间，那么你就可以开始考虑攒这个红果了。那这么说大家应该就理解了吧。好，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